全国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顶尖赢家节目，我是李建明。如果昨天晚上有盯美股的投资朋友，你一定会非常的恐慌。老师，怎么会这样？美国股市呢，连续3天的重挫，到底是发生什么事情呢？很简单，全球第6大经济体的俄罗斯，大家都很清楚。这个俄罗斯的总理普丁的话呢，他不能放弃呢乌克兰啊？为什么？因为乌克兰的首都叫做基辅啊，以前俄罗斯的话呢叫做基辅公国，也就是说呢，乌克兰啊，等于是什么？俄罗斯的母亲国啊，就好像我们中国啊，你说中国可不可以放弃黄河流域？不能啊。所以为什么俄罗斯的总理普丁呢，宁可与欧美跟全世界为敌？也不愿意放弃乌克兰，所以呢，只要俄罗斯内战呢没有解决的一天的话呢，会不会影响到欧洲的经济，尤其是德国这个经济大体？会。所以为什么这一波呢，欧洲股市，尤其是德国股市啊，跌幅呢是最深的？那欧洲的经济不好，会不会冲击到美国的经济？也会啊。可是投资朋友要去想哦，如果这些所谓市场上的资金从美国股市撤出，从欧洲股市撤出，从俄罗斯股市撤出，它到底要往哪边？难道说都是要往政府公债去靠近吗？我要告诉各位啊，这些所谓到处流窜的资金的话呢，最后还是会选择呢我们亚洲股市啊。你看这一波的话呢，全世界的最强的股市是什么？是大陆的上海 A 股啊。沪港通这个题材，而且呢，这个俄罗斯的内乱，让俄罗斯、欧洲的资金呢，很明显什么流向中国大陆跟什么香港。香港是因为呢现在战中事件啊，所以呢还没有明确的把资金呢移向什么香港股市。可是哦，一旦战中的问题解决之后的话呢，大家会注意到呢沪港通这个题材。另外的话呢，你说老师，那资金会不会流向台湾啊？投资朋友，如果这个食品安全没办法给我们全民一个交代啊，我请问各位啊，连吃的问题都有问题啊，你喝的油啊，它都有什么馊水油、黑心油啊，那我请问各位，股市如何能够往上涨？所以当然现在这所谓灭顶行动，就是说呢，我们呢拒绝使用鼎新集团的一个产品啊，这个是件好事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一个企业家一定要什么对自己的所作所为要负责嘛，你不能说呢一而再再而三嘛，连续3次啊，你不觉得是太夸张？所以呢，如果说这个食品安全的问题呢告一段落的话呢，我认为呢台湾股市呢是很有机会的。那不管如何呢，我相信在昨天你看到美国股市重挫之后的话呢，你今天早盘第一个想法是什么？赶快把股票全部卖光。如果早盘呢你做了这样的动作的话呢，你看得到开低，往上拉又彻底。你开低的时候呢没有卖，我相信呢这边往下打的时候呢，你一定什么忍不住要去杀低，结果呢，老师怎么会这样奇怪？每次呢我去追高，大盘就开始拉回。3个礼拜之前我提醒各位什么？低润的族群，尤其是什么华亚科，我讲了很多次还有南亚科南亚科以前叫做南科结果南科一梦，你看南科，现在叫做南亚科今天呢，盘中又跌停板，投资朋友，几根跌停了？3根跌停嘞。那华亚科呢？我有没有提醒各位，投资朋友，血淋淋的教训，血淋淋的很多的听众朋友，因为呢，我们广播节目是呢这个收音机嘛，或者音响。还有呢，观众这个所谓的一个观众的话呢，也有打电话呢询问第一轮的股票，我只有告诉你一个字，就是卖。老师很强华亚科呢，好像看起来呢走回升结果呢，反弹底部卖的话呢，那还得了？太阳能族群我也是全市场第一个喊空的。那时候呢我们放空3561的升阳科，结果呢，今天我们再破底，今天大盘是涨57点好，3519的绿能，
啊，有尼加拉瓜的瀑布啊，投资朋友，全市场只有我李建明李老师将近3个月之前提醒各位，你要避开太阳能。3个礼拜前呢，全市场大家都在喊太阳能，只有我说我不但不买进，而且呢做避险放空的动作。你听到我放空，你还去追高，或者说呢你一再的摊平的话呢，结果呢受伤的是你自己的。一档好的股票，你看3285的微端，投资朋友，我没有叫各位去追高这个高点，重点是呢它拉回整理呢3天之后的话呢，今天呢强缩涨停板哦。另外6245的立端，今天为什么强缩涨停板？而且呢是再创新高？很简单啦，因为9月营收呢创下历史新高嘛。甚至说呢，我们昨天呢加码买进了5347的世界先进啊，投资朋友，股票要买在别人不敢做多的点，今天有没有大涨？再来6147的奇邦，我们早盘买进，结果呢，股票不是用追的，而是说呢，等它拉回呢，守稳季线之后的话呢，你要买到安全的点嘛。所以将来往上涨的话呢，当然就是你的。尤其是奇邦这档股票的话呢，外资啊，从9月10号到10月13号啊，持续的加码买进，累计买到37322张啊。比如说只看外资的话呢还不准哦，投信的话呢，甚至是呢连续23买，累计买到14821张啊。外资买，投信也在买，而且融资余额的话呢，反而是减少7%，表示散户在卖。散户不敢认为这张股票怎么可能呢？会有什么这么大的爆发力？你要知道呢，它独家供应什么美系的一家客户的什么驱动 IC 的一个封装的一个测试的一个产品啊，甚至说呢，这个日系的客户的话呢，也有下订单给他嘛，所以它是有基本面，而且呢，它的一个9月营收的话呢，16亿，成长22%，是连续3个月创下了历史新高啊。所以你买进这些有基本面支撑的、法人认同的。技术面呢，呈现多头排列的个股，是不是比较有机会？而你抱着破底的股票，你看今天也有跌停呢，3498的阳城啊，投资朋友，阳城今天呢第3根跌停板哦，今天是开盘就收盘，哇，卖都卖不掉哦，成交量呢700多张，排队等着要卖呢4800多张，为什么？我所有的会员呢不会去买进这种呢地雷股。因为我很注重呢，我们基本面选股，然后呢，从技术面呢找它的绝佳切入点，筹码面呢去判断到底要呢短线还是呢波段的操作，而且呢我们是多空双向获利嘛，所以我要告诉各位啊，股票市场风险啊无处不在，你要如何在有限的风险里面呢创造出最大的利润，你才能成为股市的赢家。所以我真的希望投资朋友的话呢，一定要利用大盘反弹的话呢，赶快做一个4个字，汰弱换强啊。因为你抱着不涨的股票的话呢，不是说你不看就没事有的股票跌起来没完没了，一直跌你看像阳城到底要跌到民国几年啊？甚至呢，你看8103的汉泉，令人汗颜啊，投资朋友，今天第2根跌停板破底你抱着这些弱势的股票怎么办呢？你手中有低润的，你有太阳能族群不晓得怎么办的话呢？我们今天推出免费的持股诊断，所以呢，手中持股呢有任何的问题，我真的希望投资朋友的话呢，你要赶快拿出你的行动力哦。因为有的股票的话呢，你不卖，就算呢它反弹，还会破底哦。那有的股票可能是什么地雷股哦。这些股票的话呢，任何时间、任何地点的话呢，你千万记住，不管有没有反弹，你就是卖就对了。那当然，我们节目时间有限，我也不可能每档股票呢都帮各位做介绍，所以呢，我真的希望投资朋友呢好好把握今天难得的机会，电话拨通，自然财运亨通，明天见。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